大家好，我是刘委员，现在是中午的1点钟了，打算前往镇子去买一点补给和水回来，因为没有水了。我这个脖子呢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但是还是有点，但是这个脚的话踩下去还是有点疼啊，但是比昨天好多了。我呢在这个帐篷底下面又搭了一个帐篷啊，今天是第2天了，我们就说它是一个帐篷嘛。其实也挺像一个帐篷的，只不过是钢筋结构的。好了，现在骑上我的单车去镇上买补给、吃饭、做核酸。今天的天气相当的不错啊，太阳非常猛啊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太安静了，环境都相当的不错，但是住在这里太寂寞了，一个人太无聊了。主要是这边没有水，要是有水的话就也挺不错的。哎呀，去买水吧。哎，这有人哎，还是有人的。大猩猩。哎呀，慢一点，这里有石子的。哎呀，这么多这么多，浪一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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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哎呀，我是赶羊的嘛。太多了，这个，嘿嘿，好多呀！这个地方，甘肃这个地方，真的是放羊的好地方。哇，这个羊好大呀！这一只感觉和那个猪八戒一样大。这边的羊，甘肃的羊特别的大。新疆的羊特别的小。去镇子买菜，终于到达镇子了。先去做个核酸。国庆节期间，这个镇子比平时热闹了好多。哎呀，这个做核酸的地方关门了。可能是因为今天是星期六没有上班吧。哎呀，先去吃个饭再说吧。核酸可以做个核酸，然后吃完水肚子饿死了，太热了这个天气。哎呀，太热了，这里买点水果啊。老板，这水果多少斤？10元5斤。这个梨小小的，这个水分应该挺多的。哎呀，买个5公斤、10斤的5斤啊！10分。哎呀呀！要10分呢。好了吗？好了好了。上。拿上。10块钱能买5斤的水吗？啊！哎呀，现在都装进去。中午就吃碗面吧。就这家，上次我来过这家。哎呀，洗个手啊！我好几天没有洗手了，因为没有水啊。哇！太舒服了。哎呀，吃个中饭，来到了文明社会了。哎呀，搞点这个猪耳朵。哎呀，喝点这个早茶。吃点这个猪耳朵。这个猪耳朵，晒料一蘸，洋葱搞一点，超棒啊！看一下这个叫咸面，这是我第2次吃了。
有点像那个挂面一样的，但是叫形面。他们吃的也都是这个，尝一下味道。这个叫吃不满肉，是个假字。哎呀，买2瓶水，这个也是哦，都买这个吧，都一样的。啊是。来一瓶这个劲酒。矿泉水买了2桶8升水，够用了。买点这个蘑菇，晚上吃火锅的。晚上吃点这个火锅，买了好多菜，这么多。买了点调味料。哎呀，回去了。国庆期间啊，要吃顿好的，就吃一顿火锅吧。晚上的话，天气挺冷的，喝点小酒，美滋滋啊！这牛好大呀，大奶牛，这个是自己回家了。回来了！哎呀，这个路不好骑啊！现在是下午的6点钟了，天气已经降温了。你看，我把这个衣服啊已经拆起来了。今天晚上正好可以吃火锅，暖暖身体啊！今天买了好多的菜，看一下。刚刚来了一位甘肃本地的永昌县的粉丝啊，过来看看我，离我这里很近啊，50公里左右吧。给我带了点这个饼干啊，还有啤酒，估计看我喜欢喝啤酒嘛，就给我带了劲浪啤酒。啊，以后大家来看我的话，什么吃的、喝的、用的都不用给我带，真的就过来合个照啊，就聊个天，就仅此而已。谢谢大家。他们是母子俩啊，看我视频的，然后过来聊会儿天，看了一下东西放这里就走了。我现在开始煮火锅吃了。哎呀，先吃这个梨吧，这个梨非常好吃啊，水分非常足。火已经生好了，现在开始吃火锅了。哎呀，你们这里有多冷啊！我今天弄晚了，今天有点事情啊。现在开始煮火锅吃了，放入干净的水，加柴，火旺一些，把这个菜洗一下，一锅炖啊。今天清汤火锅，非常的美味啊！我故意不买那个火锅底料的。把这个猪肉洗一下，吃这个清汤火锅，必须要吃这个，放点肉下去，这样子才香啊，才鲜美啊！这个火锅，这个是新鲜的猪肉啊，随便洗一下，主要把这个血水去掉。全部放去，感觉这个猪骨头肉太多了。这个骨头肉主要就是为了增鲜作用的啊，不是为了吃，而是增鲜。给我放点水。这个叫什么？地瓜吗？我们那里叫番薯，普通话是不是叫地瓜？
下去，地瓜，哎呀，黄色的，紫色的叫紫薯吗？黄色的叫我不知道叫什么，红的叫红薯，这个叫黄薯啊啊，黄色的。可以了，太多了这个。这个是豆腐啊，给这个豆腐也洗一下。其实这个豆腐还挺干净的，哎，这个也不太像豆腐啊。豆腐切吃一半。哎呀，掉了！我的妈呀，浪费了，浪费了！洗一下，洗一下。反正有干净的水。现在倒入这个蘑菇，哎呀，哇，这个太多了吧，感觉吃不了啊。水还没煮开，加点盐下去，哎呀，也够了。酱油，黄豆酱不能少，要不然不好吃啊。多放点，因为这锅太大了。快了，水已经煮开了，炖了10几分钟啊，火越大越好啊，喂猪一样的感觉，这么多。哎呀，快熟了，快熟了！金针菇一放，哎呀，鲜美啊，老上头了这个，我的最爱金针菇了。我举这锅都已经放满了。我在想吃得完吗？这个我今天这个菜买多了，应该是可以吃2顿的。哎呀，反正天气冷就在慢慢吃了啊。哎呀，冻死我了！喝点这个酒暖暖身体。我已经把这个冬天的衣服啊，所有都穿上了，还是冷。这个酒好久没喝了。这个酒还不错，度数不是那么高，喝起来有股药的味道。开吃了，开吃了。太冷了，好多人说吃火锅就必须放底料，火锅调料。但是啊，不是所有的火锅都是放那个底料的，很多底料就是金针菇啊，还有这个猪骨头肉，它很鲜美的。满足啊！你们看到这个脏的东西啊，其实就是这骨头肉烧出来的血水和那个骨髓。哇，这个金针菇啊，太美味了！我这里还有，幸亏我买的多。大家相信我，在家里呢吃一次这个清炖火锅，骨头肉最好是什么筒子骨啊、排骨也可以啊。用来这个熬汤非常鲜，放点金针菇、蘑菇、紫薯、红薯都行。如果放点海鲜，哇，那简直美味。太满足啊！我本来想买那个白的，但是我怕自己吃不消。这个应该也算是白的吧，35度啊，味道好冲啊，但是感觉喝起来不错。哎呀，冻成狗了，吃点蘑菇啊！哎呀，洗好的金针菇，我的最爱啊！哎呀，就是太冷了，这个风啊，受不了啊！哇，这个吹的我，哇，这个火锅真的吃的是，要是没有风啊，
这么冷吃火锅，别提有多爽了。对吧？吃火锅就是要冷的，但是不能有风。吃个这个番薯，这个是叫黄薯嘛，就叫地瓜了啊，就叫地瓜。味道只能说还行，但是和那个紫薯比起来，天壤之别。吃起来不是那么甜啊，这个地瓜，哎呀，味道也还行。哎呀，来一个骨头肉啊！哎呀，看一下，懂爱啊！这个猪骨头肉煮的越久越好吃。太爽了！吃一块骨头啊，怎么样？太鲜了，这个金针菇。多吃点肉啊，吃点肉啊，能够身体暖和一些。再放点这个豆腐下去，好吃。哎呀，切成小片小片的啊，这豆腐还行，还行啊。哎呀，痛死人了！我已经冷得受不了了，这已经是第2锅了。我感觉今天肚子挺饿的，等一下把它煮熟了，拿到帐篷里面去吃吧。在外面吃真的是太受罪了。快熟了，快熟了！哎呀，这个出锅了，出锅了，出锅了！哎呀，冷死了，终于开吃了。吃点豆腐。这个看起来食欲不高，但是吃起来好吃。为什么看起来不好看呢？因为这个骨头啊放多了，骨头放多了以后呢，里面的泡沫啊，全部弄到这个菜里面了，看起来黑乎乎的，但是味道非常好。哇，今天这个方案为什么那么大呀？啊，在帐篷里面暖和多了。这一瓶好像喝不了啊。来份这个骨头肉啊，今天晚上这里风太大了。不油不腻，骨头肉就是这样好吃。该了，该了，最后这么一点了。啊，爽！这个水果啊，非常好吃。有一句话叫“1分钱1分货”，但是在这里啊，不灵了，感觉1分钱可以买好多东西。这么一大袋，才10块钱。我刚刚已经吃了好多了，划算吧？感觉比买矿泉水都便宜，真的，10块钱你能买多少水啊？这里可以买
5斤，可以买5斤啊，2块钱1斤啊，这个。又便宜又好吃，水分足啊。哎呀，这个梨子真心的不错。我在想，这么好的梨子为什么卖不出去呢？在这个镇子上卖2块钱1斤，我觉得这种梨子啊，卖10块钱1斤，我觉得都不觉得贵。如果说这个梨子在内地的话，我觉得10块钱不觉得贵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这个梨子啊，它水分多，很少有梨子水分多的，而且呢甜，再加上呢外观呢也是挺好看的，也不是特别丑。哎呀，好凉啊！哎，我的牙齿啊！哎呀，这个东西就是缺少渠道，好东西、好水果，卖不出一个好的价格，太可惜了。明天我有可能离开这里了。我发现这几天有几个看我视频的来这里找我，但是有几个人没有跟我打招呼，就过来看看我，看几下就走了。我也很纳闷，明天我想走了，这个脚呢好的差不多了，今天晚上再睡一觉啊，明天看情况吧。晚上我的视频都没剪呢。接下来的骑行线路啊，也是一样，沿着小路啊，前往民乐镇，就慢悠悠的骑过去吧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也该剪视频了，10点多了。